一点点阻力，然后大家坐在那边闲聊，然后我去就会有这种感觉，而且以前阿嬷他们就真的是闲聊。
小花，小花，然后拿给你，我拿给你，这边，给你。你怎么那么胖？平常吃很饱。给你，给你。爱讲话欸。
家了吧？你要跟我回家吗？好了，不要了。